大家好，欢迎来到米格拆封。今天呢，第一手时间拿到了这个零售版的 iPhone 7 Plus， 同样呢，拿到了这个一个配套的这个外壳啊，这个外壳不是重点，重点是我们的手机，所以外壳先放一边。首先非常惊奇的是，今天早晨在iPhone 7发布的当天去的时候，发现没有多少人排队，也许是外观的原因，也许是外观真的是太相似了，太相似了。这是 iPhone 6 Plus 我用的。 OK， 闲话少说，我们直接拆封。然后在我面前的这个就是 iPhone 7，它也没有说是 iPhone 7，就说 iPhone， 这史上第一次不说 iPhone 几，所以从盒子上呢，如果你不看到双摄像头，基本上不知道是什么。也许这一款呢，就是这个模具的最后一款，因为它没有标注。我觉得是这样。然后可以看到它的包装跟之前不一样了，之前是整个塑封的，结果它现在是要撕开。OK， 这是一个128GB 的，哇，包装改变了。128GB iPhone 7 Plus。不是 Jet Black， 是亚光黑。用不到剪刀了。 OK， 打开盒子之后呢，上面显示的是 Designed by Apple in California， 应该是 Made in China。 同样在这上面附赠了这个简单的使用说明，怎么开机，怎么用 3D Touch， 怎么用 Touch ID，同样后面附赠了魔性般的贴纸，虽然我至今没用过。好了，这就是我们的 iPhone 7。因为 iPhone 7呢，它基本上是主推的是黑色版本，所以今天可以看到这个黑色版本真是摆满了商店。 OK， 打开之后呢，就是我们的机身。哇哦，这叫黑色，跟之前的那个之前的太空灰呢还是有区别的，尤其是颜色显得更加深。双摄像头，可不知道为什么摄像头上面有一些灰尘。OK， 手机先放这里，然后附赠的当然就是这个新版的新版的这个 EarPod 啊，接口呢换成了 Lightning， 同时呢在它背面附赠了一个这样的转接口，但我一直觉得这转接口真的好难看。比如说我们把它拿下来，先接上这一头，这一头再接耳机，感觉真的好奇怪。 OK， 先把这放回去，怎么想能不能再做短点。 OK， 在底部呢，当然了Lightning 数据线，这次感觉数据线好像跟以往又不一样，感觉更结实了，这感觉上。还有个充电器，基本上就这么简单充电器感觉这包装也变了，跟之前 有变化。所以 iPhone 7 Matte Black， 真的想马上对比一下。 OK， 我们现在好了，这是 iPhone 7的拆封视频，完全没有演示。我希望把演示呢放在体验视频当中全方位的跟大家说一说这个手机的一些操控和设置，所以大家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日后关注 iPhone 7的一些使用方法还有一些新的特性，以及Jet Black， 也许有 Jet Black 拆封。谢谢大家，我是 Mini Hooks， 下次再见，拜拜。